孺子婴刘婴，西汉王朝的最后一个名义继承人。孺子婴刘婴，公元5年、公元25年，是西汉王朝的最后一位皇太子，名义上的君主，在位2年多。他是汉宣帝刘询的玄孙，楚孝王刘萧的曾孙，广戚侯刘显之子。作为中国历史上最悲剧的人物之一，他年仅1岁被立为皇太子。4岁时西汉灭亡，随后被王莽囚禁，在与世隔绝的环境中长大成人，最终在天下大乱之际被拥立为帝。旋即兵败被杀。他短暂而悲惨的一生，完整见证了西汉王朝的灭亡与王莽新朝的兴衰。身世背景，远支宗室的意外幸运。刘婴的家族在西汉宗室中属于远支，他的高祖父是著名的汉宣帝刘询。宣帝第3子刘萧被封为楚王，是为楚孝王。刘萧传位给儿子刘勋，广戚阳侯。刘勋再传位给刘显，广戚侯。刘显就是刘婴的父亲。按照正常的宗法继承顺序，刘婴这样的远支宗室成员是无论如何也轮不到继承皇位的。然而，历史的诡异之处就在于，汉元帝一脉在汉平帝死后彻底绝嗣，王莽需要在宗室中挑选一个新的傀儡。年幼且毫无根基的刘婴变成了最佳人选。被立为太子，1岁婴儿的皇位。元始5年12月，公元6年1月，年仅14岁的汉平帝刘看突然驾崩，平帝无子，需要在宗室中挑选继承人。此时，大司马王莽已经完全掌控朝政，他面临一个关键抉择，是直接篡位，还是再立一个傀儡？权衡利弊之后，王莽认为自己称帝的时机尚不成熟，社会上仍然存在强大的亲汉势力，他需要时间进一步巩固权力，制造舆论。王莽在挑选继承人时，设置了3个条件：年龄足够小，越小越容易控制；辈分合适，需比汉平帝低1辈，这样才能过继为子；毫无政治根基，没有外戚势力可以依靠。按照这些标准，王莽从汉宣帝的玄孙中挑选了最年幼者，年仅1岁、虚岁2岁的刘婴。王莽的野心不仅仅是当一个辅政大臣，他想要的是皇帝的名号和权力，却又要维持忠于汉室的虚伪面目。于是，他创造了一个中国历史上罕见的政治安排——居舍建座。按照王莽的设计，刘婴因年龄太小，不正式即皇帝位，只立为皇太子，号称孺子。王莽自称摄皇帝或假皇帝，意为代理皇帝。王莽穿天子服装，用天子仪仗，以天子礼仪朝见群臣。群臣对王莽称臣妾，赞礼者称其为假皇帝。唯一的让步，王莽朝见太皇太后王政君时，仍用臣礼。这种安排堪称中国政治史上的一大奇观。假皇帝与真太子不同族、不同姓，却共同统治住大汉江山。正如后世史家所评，王莽此时的权势早已超过坐在皇太子位上的孺子婴，只是没有宣布改朝换代而已。居舍元年，公元6年3月己丑日、4月17日，王莽正式立刘婴为皇太子，并改元居舍，以示自己正在代理皇帝之位。随后，王莽以假皇帝的身份主持了一系列本该由皇帝完成的祭祀活动，到南郊祭祀天地，到东郊迎接春天，在明堂举行大赦礼。一个2岁的婴儿自然无法完成这些仪式，一切便顺理成章的由王莽代劳。傀儡生涯，假皇帝与真太子的荒诞统治。刘婴被立为皇太子后，从未参与过任何政事，所有的权力都掌握在王莽手中，刘婴只是一个名义上的存在。然而，即使是这样一个象征性的存在，也引起了部分忠于汉室的宗室和官员的不满。居舍元年，公元6年4月，刘婴被立为太子仅1个月后，安众侯刘崇便起兵反抗王莽。他与襄张绍谋划说，王莽必威刘氏，天下非之，莫敢先举，此乃宗室之耻也。吾率宗族为先，海内必和。
刘崇率领100余人进攻宛城，但未能攻入，很快兵败身亡。这是一次规模虽小却意义重大的反抗。它表明，王莽的统治并非所有人都认可，刘氏宗室中仍有不甘屈服者。居舍2年，公元7年，爆发了对王莽威胁最大的反抗。东郡太守狄义起兵。狄义是汉朝名相狄方进之子，他联合外省陈丰等人，立延乡侯刘信为天子，自称大司马、驻天将军，发布檄文通告天下，莽镇杀孝平皇帝，设天子位，欲绝汉室，今天子已立，共行天法。檄文所到之处，郡县震动。狄义的军队迅速发展到10余万人，声势浩大。与此同时，三府地区的赵鹏、霍弘等人也起兵响应，火光照亮了未央宫的前殿。王莽听闻狄义起兵的消息后，惶惧不能食。太皇太后王政君则对左右说：“人心不相远也，我虽妇人，亦知莽必以是自危。”为了稳定人心，王莽抱着年幼的孺子婴到焦庙祈祷，并模仿上书中的大告篇，做了一篇大告，向天下宣告自己将来一定会还政于孺子婴的决心。最终，王莽派王毅等将军率领关东精锐军队前往镇压。经过激战，狄义兵败被杀，赵鹏、霍弘等人也在次年春天被消灭。这些反抗虽然失败了，但他们向天下展示了王莽统治的不稳固，也为王莽最终篡位提供了理由。群臣认为，正是因为王莽的权力不够大，才有人敢于反叛，因此应该进一步提升他的地位。4. 西汉灭亡，4岁孩童的禅让。随着反抗被镇压，王莽认为自己威德盛大，获天人之助，开始谋划正式篡位。他需要的是天命的证明，于是各地纷纷献上所谓的福命和祥瑞。齐郡有人说发现了新井，巴郡有人说发现了石牛，扶风有人说发现了雍石。梓潼人哀章制作了一个铜柜，里面装着天地行喜金匮图和赤地喜邦传与皇帝金册书。这些精心编造的天命证据，为王莽篡位提供了舆论基础。初始元年11月，公元8年12月，王莽先将始皇帝改称假皇帝，然后在短短几天内完成了从假到真的转变。11月甲子，1月6日，王莽将始皇帝改称假皇帝。仅仅4天后的11月戊辰，1月10日，他便正式称帝，改国号为新，以12月朔为始建国元年正月之朔。至此，立国210年的西汉王朝正式灭亡。王莽篡位过程中，最戏剧性的一幕发生在索取传国玉玺之时。当时传国玉玺藏在长乐宫，由太皇太后王政君保管。王莽派安阳侯王顺前去索取。王政君虽然年事已高，却仍坚守着对汉室的忠诚。他怒骂道：“尔属父子宗族，蒙汉家立，富贵累世，既无以报，受人孤寂，成变历史，夺取其国，不复故恩义。人如此者，苟诛不食其余，天下其有儿兄弟耶？”他又说：“我汉家老寡妇，旦暮且死，欲与慈禧俱葬，终不可得。”然而在现实压力面前，王政君最终无可奈何。他愤怒地将传国玉玺扔到地上，诅咒道：“我老已死，知儿兄弟今族灭也。”玉玺因此崩坏了一角，后由王莽命人以黄金修补，这正是历史上著名的金镶玉传国玉玺的由来。5. 被囚禁的岁月，从皇太子到白痴。王莽称帝后，如何处置刘英成了一个问题。如果杀掉他，难免会引起天下人的反感；如果留下他，又担心有人利用他的名义造反。最终，王莽采取了既宽大又狠毒的处理方式。王莽将刘英降封为定安公，译作安定公，以平原郡的平原、安德、洛阴、葛、重丘等5个县作为封国，10亿万户。他还将自己的孙女王宇之女嫁给刘英为妻。然而，这一切都是表面文章，王莽根本没有让刘英前往封国，
而是将他软禁在长安城中。王莽将大鸿胪府改建为安定宫地，作为囚禁刘英的场所。他采取了极其残忍的措施，断绝刘英与外界的一切联系，不允许任何人，包括乳母，与刘英说话。刘英被囚禁在4面高墙之内，与世隔绝。这样的环境持续了10余年。刘英在完全没有语言交流的环境中长大，其后果是毁灭性的。他长大后不识6畜，牛、马、羊、鸡、狗、猪，话也说不清楚，智力发育水平与幼儿无异。换句话说，王莽用一种合法的方式，将刘英变成了一个白痴，一个没有任何威胁的废人。这是中国历史上最残酷的政治手段之一。6. 短暂复起，临京称帝与悲剧终局。帝皇4年，公元23年，绿林军攻入长安，王莽被杀，新朝灭亡。更始帝刘玄进入长安，建立了更始政权。此时，刘英仍被囚禁在长安城中，他的命运似乎迎来了转机，但更大的悲剧正在等待着他。更始2年，公元24年，更始帝刘玄征召夔霄等人入朝。方望是夔霄的部将，他认为更始帝必败，于是劝阻夔霄前往长安。夔霄不听，方望便留下书信告辞离去。离开夔霄后，方望与安陵人龚林谋划道：前定安公英，平地之嗣，虽王莽篡夺，而常为汉主。今皆云刘氏真人，当更受命，欲共定大功，何如？龚林等人认为方望的话有理，于是他们潜入长安，找到了已经被囚禁10余年的刘英，将他带到临京（今甘肃镇原）。更始3年，公元25年正月，方望、龚林等人在临京立刘英为皇帝。方望自称丞相，龚林自称大司马，聚集了数千人的队伍。这是刘英一生中唯一一次真正被称为皇帝。尽管他只是一个被囚禁了10余年的白痴，尽管他的王朝只有数千兵马、几个县的地盘，更始帝刘玄得知刘英被立为皇帝的消息后，立即派丞相李松率军前往镇压。刘英的军队根本无法与更始军抗衡，经过短暂的交战，刘英的队伍被击溃，刘英、方望、龚林等人全部被杀。刘英死时年仅20岁，虚岁21岁。7. 历史评价：一个王朝的背影。刘英是一个几乎无法被评价的历史人物，不是因为他做了什么，而是因为他什么都没能做。从历史的角度看，刘英的意义不在于他本人，而在于他所代表的东西。从汉高祖刘邦公元前202年称帝，到公元9年王莽篡位，西汉王朝历时210余年。刘英作为最后一个被承认的皇位继承人，尽管只是皇太子，是这个王朝名义上的终点。王莽篡位前，满口仁义道德，自比周公；篡位后，却将一个无辜的婴儿囚禁成白痴。刘英的悲惨命运，是王莽虚伪本质的最好证明。从1岁被立为太子，到4岁被废囚禁，再到20岁被杀，刘英的一生从未掌握过自己的命运。他始终是别人手中的棋子，先是王莽的傀儡，后是方望的工具。他的悲剧是两汉之际天下大乱，人命如草芥时代的缩影。关于刘英的历史地位，有几点需要厘清。他不是西汉皇帝，他从未被正式即位为皇帝，只是皇太子。他没有谥号和庙号，史书只称他为孺子婴或汉孺子。他没有陵墓。作为一个被新朝和更始政权都视为乱臣贼子的人，他死后没有得到任何礼遇。8. 总结：悲剧的终章。孺子婴刘英1岁被立为太子，4岁遭遇亡国，在与世隔绝的囚禁中度过童年和少年，20岁被拥立为帝，旋即被杀。他的一生可以分为3个阶段：年龄、身份、命运。居舍时期，1到4岁，皇太子，王莽的傀儡，名义上的国家元首。囚禁时期，4到19岁，定安宫，
被软禁在长安，与世隔绝，智力发育停滞。临京时期，20岁，皇帝自立，被方望等人拥立，旋即兵败被杀。刘英的死，标志着西汉宗室复辟的最后一次尝试失败。此后，刘氏宗族中再无人能以西汉正统继承人的身份号召天下。真正的复兴，要等到刘秀建立东汉，而刘秀是汉景帝的后裔，与汉宣帝一脉并无直接继承关系。正如后世史家所论，孺子婴是西汉王朝最后的影子。当这个影子消失的时候，一个时代真正结束了。完。